下经顶冠第五十二九三顶耳格，其形色至高不实，方与灰毁，终极象曰顶耳格，失其意也。九四顶折足，复公素其形卧胸，象曰复公素性如何也。六五顶黄耳，金炫力争，象曰顶黄耳，终以为实也。上九顶玉炫，大吉无不利，象曰玉炫在上，刚柔节也。